对不起，千羽。我妈最近心情不好，对不起啊。没关系的，最近发生那么多事情，阿姨肯定会很难过。不要总皱眉头，这样你的好运就会跑掉的。那就让我抱你一下。你干嘛？这样抱着你，我的好运就跑不掉了。你放我下来。不放。我放你下来，我的好运就跑了。我还要回家呢。那我送你回家。你放我下来。走，我送你回家。你放我下来，快点。走，我送你回家喽。你放我下来。走喽，走，回家。你放我下来。不，你放我下来，我自己可以走。不放你下来，走，走回家喽。放我下来。啊，不。放我下来。